那么从这个指数结构上面来讲呢，我看微加里头也有同学在讲说，突破了啊，突破了，比如说从沪中指，沪市的综合指数来看，它是有一点挑出了阶段性高，阶段性的新高，在3600点呢拿下之后呢，慢慢再往上拱，但是这个突破呢，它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上攻趋势的一个延伸但还不是呢那种决定性的突破。比如说走着走着呢，出现一个放量的长阳，在技术位上面呢，这个立根大杆子那种呢就突破的确认性或者标志性呢就比较突出这种呢，因为幅度呢比较小它是一个波段走势的一个延伸成交量呢不是很配合。所以这种突破呢，还不能够说特别有效但是呢，可以认为说市场走得很顽强有机会呢，它能够扳回来。其他的几个指数其他的几个指数呢，像中小100这个指数，它前段时间的调整是比较明显的。昨天呢是打了一根下影线今天呢拉了一下，有2%以上的一个涨幅它这个反击呢倒是显示出来，从 K 线组合来看还是蛮强的。但是呢，创成长它今天也涨了有二点几，对吧？但是呢，它很难判断说它已经企稳我觉得还不能够说它已经企稳，因为昨天的长阴线呢，昨天的阴线呢，它是高开之后的下杀阴线的实体呢很长今天呢并没有呢完全走好。第二一个呢，就是它的长期走势。走的这个时间很长它在这一带呢，不能够出现呢持续的获利回吐或者出现呢前期热点的次底走弱。如果是那样的话呢，它这里就依然是要把它放作在一个头部附近不能够把它看成呢这个企稳或者已经反弹。我觉得它还是取决于新能源方向的走势新能源方向如果出现。更大规模的一个调整，那有可能呢就会重蹈之前呢我们在医药板块上看到的特点，就是可以很强势，可以涨很多年，可以很有韧劲但是呢一旦树倒猢狲散，那要找做空的理由呢是很多的，而一旦下跌形成以后，要止跌呢是很难的要止跌是很难的，所以呢在这一带呢保持谨慎我觉得不轻易追涨。如果要追的话呢，就需要呢用短期策略呢去匹配这个时候呢，我觉得倒也不建议呢在这个时候呢死挺着在这些方向呢去做长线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做点忍不住喜欢那你做点短线这个时候呢不在这些方向上面呢做长线，因为它没有经历过这个充分的调整然后调整的态势呢又比较明显。昨天晚上呢，欧美股市呢涨得很凶涨得很凶，特别是呢纳指呢涨了有3%这个反击的力度呢很强依然是我们看到的美股的一个特点，就是它很能修复，它很能修复所以昨天我们看微加里头也有同学说，哎，要不要出来了？那我讲说肯定不是一个特别好的时机。因为出来的话呢，最好是在之前那个高点附近，上涨动能不足，外面呢各种动荡，然后呢，美国呢又处在呢这个货币政策呢要收紧那么一个阶段，那退出来呢，会有一定的这个成算。那么美股呢跌下来以后呢，你去退呢就不一定会很成功，有可能你就处在一个相对低位上面，所以不是一个特别好。操作的一个位置美股。那昨天呢，我们看中概股的反弹力度呢也很不错，这种暴涨暴跌暴涨暴跌也只有呢经过暴跌以后呢，才有可能呢出现这类的暴涨，因为它不是市场环境好，它是因为跌得特别多，然后呢有反弹机会的时候呢，它可能也会存在呢所谓的这个轧空等等这样一些现象。所以昨天我们看。中概股里头呢，有很多品种呢都出现了非常大的这样一个上涨，但是呢很遗憾今天对港股没有特别有效的传导我觉得港股呢还是有点偏弱港股今天早上的时候开盘的时候呢就看起来希望不大，
因为高开的幅度很小啊，同时呢，能够响应这个中概股呢反弹的品种很少。那开盘的时候呢，看起来就不是一个很有进攻性的啊那么一个基调，那么后面的走势，比 A 股来讲呢都是弱很多啊。它甚至港股呢，今天在 A 股呢10:30进一步走强的时候呢，港股连 A 股它也不响应，就是它既没有响应美股，又没有响应A 股啊。它昨天跟 A 股是一致的，对吧？啊，但是呢，今天呢，A 股呢在炒这些科技股的时候，它就没响应了，它也没有跟 A 股呢一致的这些白酒股可以响应，对吧？所以呢，它反而呢是在10:30之后呢走了一个震荡下行，到午间收盘的时候呢小幅下跌，就是港股呢今天的走势是比较弱的一个情况，那么现在呢这个港股呢比较弱，我觉得 A 股呢就必须呢是且行且珍惜，就 A 股呢目前来看是偏强势状态。第二一个呢，A 股呢，因为今年有了各种各样的题材炒作，所以场内的资金呢是比较能够逞强的，一些这个今年的赢家资金，特别是中小散还是比较激进的，我觉得他们的市场情绪呢并没有被有效的扑灭还是比较激进的但是呢，A 股呢现在的情况呢总是会看起来会有点问题我觉得。有问题的地方呢，就是如果呢，这个资金面呢不能够特别有效的跟进，就是外来的钱跟不进来，然后场内的钱，如果热点板块呢出现进一步的调整，整个市场的降温呢应该说是必须的，或者说进一步的切换呢应该是必须的因为钱堆得很集中然后走势上面呢很微妙很微妙。新能源板块呢，在目前的走势呢是很微妙的，因为很多很多的个股呢都形成了很大的一个形态，这个形态呢都处在呢一个临界点上面，有些呢已经破位偏破位的品种占比呢是在增加的这样呢不能够进一步扩散，不能够再出现呢，比如两三根中阴线往下一走，基本上呢就很难挽救我觉得在热点方向上面呢存在这样的问题。